繁华无胜美，帝君赤王前来宣战，双方对峙，赌命之争，战事一触即发。嗯，只听交嗔一喝，弯刀立显锐芒，如钩如画，如银河飞泻。嗯，这只见华袖卷收，一眼光热，柔掌翻覆，正似水波推澜，化进退招。说是赌上性命，让我期待了一会儿，但这样的实力，看来我的水银虚月还没有出场的必要。嗯，海棠今日一定打断你的伶牙俐齿。哼！怒焰窜腾，郑海棠身影顺动，再起攻势，掌花绳缚，刀纳夜星，强势出招，识破对手气焰。退败吧。不了，哼，还不使出全力吗？你既想寻死，我愿意帮你一把。啊！雨倾落，突见平海流光映照残月，月霜纷卷浪无龙，水银虚月怒旋而至。到地府去后悔你的轻言吧。另一处，两双如鹰眼般的对视，就在一阵冷风轻吹之后，一声狂喝，雄劲披身而来，贺白丁刀抡千回，剑孤鬼方赤密，神堂三焦河阳三处。借刀在手，贺白丁出招利落，浑然天成。此时鬼方斩刀锋一转，威势力压，道阻天灵。原来你也在观察我刀法的破绽。好惊人的刀劲，怎么样，输了吗？来！